澳门现在很多河流的洪水已经涨起来了，你看后面很多人在这里懒得钓鱼。茂名这两天连续大雨倾盆，很多地方的河水暴涨，水库要泄洪，茂南区和电白交界的沙朗江水势非常大。大元桥，大元桥下面的道路已经全部给淹没。茂名这两天还会继续下暴雨。这边是共青河水利枢纽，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，水用得好也是财。有不少人趁着河水暴涨，然后抓鱼网鱼。在共青河的浅河道里面也有不少收获。